中国我所采取方。爱在红尘，爱在人间，最近我常想，当我告别人世的一天，当我死去后，如果我还有过后，还能写诗，在明河边和地府里孤独游荡，低首徘徊，我是否会满怀深情，恋恋不舍地回望云苍，我的过往人生，那川流不息的人群，笑语喧哗的波浪，那声光华电的人间舞台，红蓝绿绿的表演歌唱，那繁星闪耀的夜空，鸟语花香的红尘彼岸。原来我的有生之年，在一个有着梦想与恋情的地方度过，那是我的家，我的天堂。虽然时常忧愁相伴，难免周周抱怨，那也是来自离别的恐惧不安。不能离去并非厌倦，爱在红尘，爱在人间。要知道，一旦你坠落归途，沉于无尽的河岸，得太阳升起的地方，得那里的一切，故园家乡，会是多么多么的向往怀念。不可重返，便是永远的流亡，唯有以泪洗面。